两个尿的检查可以看出来肾脏有没有早期损伤，高血压、糖尿病患者必须要查。今天呢，张大夫给大家说说可以发现高血压和糖尿病是不是对你的肾有早期损伤的两个检查，化验尿就可以。高血压患者、糖尿病患者必须要听完。如果你家里有高血压、有糖尿病的亲人、朋友，一定啊把这个视频听完、收藏并转发给他。我们现在啊，身边高血压、糖尿病的病人特别多。一般找我看病的呢，我时常会告诉他们两个检查，这两个检查能发现肾脏的早期损伤。第一个最方便，操作起来方便不耽误事儿；第二个最准确。大家呢仔细听，第一个检查呢叫尿微量白蛋白肌酐比，也就是大家查完尿微量白蛋白没完事儿，还要查尿肌酐。这二者之间做一个比值，这不是分开的，这一般大医院就会常规是一张单子啊，就都查完了。最后根据这个尿微量白蛋白比尿肌酐，或者说尿微量白蛋白肌酐比，来判定是不是有早期损伤了。一般来说呢，超过30就算是有早期损伤了。那这个检查为什么说最方便呢？你随便流泡尿啊，中段尿就可以查，所以说它比较方便。但是，应该说最准的还是第二个，也就是24小时尿蛋白定量。24小时尿蛋白定量查起来可不如第一个这么简单，它要攒24小时的尿。这24小时尿呢，你比如说我今天没事儿啊，不用上班，相对来说呢，有空啊，周末自己找一个大容器，攒24小时的尿，然后摇匀了取两管。送到医院的实验室，当然这之前一般的都会医生给开好化验单，你都开好了，最后呢，你还要把这个24小时的总尿量，你要把这个数记录在这个单子上，这个单子和这两小尿管尿啊，就是你摇匀了一大桶子尿之后取的这两小尿管尿，一起送到医院的化验室，进行24小时尿蛋白的定量。一般来说呢，这个24小时尿蛋白定量超过150。就算是有肾脏早期损伤了，而这种肾脏早期损伤呢，现在我们身边最多的，咱先不说各种肾病、肾炎这些个比较重的，就是最多的就是高血压，长期血压高，他没好好控制啊，这是张大夫专业啊，心内科这高血压，剩下呢就是这个内分泌科这个糖尿病，这个糖尿病病人血糖管理不好吧，甚至有资料显示40%，最后呢他会有肾脏的问题，所以说要定期的查这个。尿的这两个指标，当然这两个指标哪个都行啊，第一个比较方便，第二个比较准。所以说今天这个视频呢，我就给大家讲这些。当然，好多朋友说张大夫，我愿意听你更多的关于体检、关于这些化验指标的讲解。大家点视频下方的这个"读懂体检报告"专栏课，我在这个里头给大家讲了很多，大家自己跟着去看，看完了你自己就知道哦，我这些体检报告里这些化验数值都是什么。包括尿常规是什么，便常规是什么，这些数值怎么看，自己就能看，大致看明白了。好了，今天说到这儿吧，大家觉得视频不错，转发给身边亲朋好友，尤其是那些有高血压、糖尿病的亲朋好友。关注健康，关注张志英大夫。